这只向你飞奔而来的马叫做 pony 马，它不是未成年的马，也不是那个有钱马。pony 马原产于英国雪特兰群岛，是一种著名的矮马品种。现在根据国际马联的规定是，身高不足1.48米的马都可以叫做 pony 马。它们号称马中柯基，全能小武大，性格温顺，吃苦耐劳，个子小有小的好。它们干得活一些高个子还干不了，比如去低矮的矿井里拖矿石，去果园运输水果，下雪天还能代替哈士奇。当然，它们最大的功能不是驮东西，而是满足一些小家伙们想成为骑手的心。牵着柯基，骑着马，时不时扯一下自己卡裆的短靴，想想就激动。由于它的四肢短小，飞驰电掣也不会那么颠，可以随意策马扬鞭。pony 马也很适合当宠物养，不是狗却胜似狗，一天到晚跟着你屁股后面走。性格活泼好动，和什么小动物都合得来。这么高的颜值，带出去遛也是倍有面子。